师傅，我想问一个49年的牛，她是女的，她的咳嗽的问题。咳嗽跟他的肺有关系的。她咳嗽总是好不了，然后都咳了1年多了。对呀，一般的都是说，人家说咳3个月嘛，百日咳。像他这个有炎症了，他这个肺气不足啊，影响了咽喉肿痛啊，明白了吗？所以主要的根源还是在肺。你要叫他多吃点川贝精的。不管冷咳热咳，他都可以吃这个川贝精是吧？对呀，对呀，川贝母也。它是业障吗？这个？我看看啊。是啊，跟上辈子业障也有关系。哪方面的师傅？我看见他古时候的桥被他弄断了，很多人掉在水里了。那他这个要念多少张小房子啊？难怪他咳嗽了。念很多张了，小房子先念83张吧。然后多念礼佛忏悔这个业障是吧，师傅？对，否则他过不去，人家会找他的。现在他已经经常讲话呀，怪怪的，而且呢，有时候不愿意跟人家多沟通、多接触。好的好的，感恩师傅。那他那个就是业障比例是多少啊，师傅？几年属什么呢？49年的牛女的。49年的牛女的。喂，师傅。我在看呢。不好意思。23。好的，感恩师傅。